物价飙涨，新北市议员考量弱势家庭和儿少领取餐券的金额不足，无法吃到足够的营养，在议会期间向新北市教育局争取提高幸福保卫战与幸福城堡的餐券金额，希望帮助国家未来的主人翁。新北市办理的幸福保卫站与幸福城堡，提供经济弱势或家中突遭变故的18岁以下儿童及少年，每餐80元与33元的晚餐与早餐券。但随着物价飙涨，80元或33元餐券在超商、餐饮店能吃到的东西不多。市议员金瑞荣就争取调涨餐券价格。今年的时候什么都缺，而且水电啊，还有原物料的一些食物原物料，而且都涨得非常非常厉害。那我发觉说，在我们弱势儿童这一块来说，我们需要也配合目前的形势，会目前配合的物价上涨的状况，我们也把它提高。包括我们现在政府的利益良善的一个所谓的幸福保卫站，幸福保卫站的话，由原本的80块，把它提高为到100块。那我们还有市府还要推一个幸福城堡就是早餐券，那也由33元来希望能提高到40元。因应预算提供时间是在8月，为了让弱势家庭儿少在没有营养午餐的暑假就能享受到福利，金瑞荣议员争取在7月1号就开始发放100元餐券。因为原本啊，这个是用一个年度的问题，是要8月才能开始。那我向教育局来争取，希望啊在7月的时候就可以提前实施，以让我们在暑假的这些暑假的小朋友都能享受到这个目前这个60元的餐券。近3年，幸福保卫站与幸福城堡取餐人数逐年上升，从109年的2200多人次，到去年已提升到17000人次，近8倍的成长，显见贫富差距加大，更多弱势儿少需要接受帮助。